大家好，我们现在来看第二课的总复习。第一题 ，Lengkapkan urutan nombor asas yang diberikan mengikut tertib menaik。那么我们要将以下的 nombor asas 的号码呢，把它填完它，根据它的次序。这边 tertib menaik 就是由小到大的次序。在填之前呢，首先我们看一区复习一区，我们要怎么样数这个号码？OK。如果我们平时的号码，我们要数数的时候呢，我们知道从零开始啦。打个比方说，从零开始，我们知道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对吗？这边九个，这边十个号码哦，零到九十个号码，这个是十进制，也就是30步路的号码。当我们接下去数的时候，我们的这个九呢，这边的个位数呢，它就会变成零，前面就加一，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十，对吗？八。九十，然后11、12、13、14，给你会发现到个位数呢，继续重复刚才零到九的号码。给当到19的时候，我们也是九变成零，那么前面的一呢，十位数呢就会加一变成20。给这就是我们现在所谓的数数，也就是我们现在的号码，十进制的号码。给，所以在这里29过后呢，就会变30，也就是九呢变成零。二呢，这边就加一咯，所以是30，明白吗？这是我们现在的号码，数数的号码，给我们数的号码。但是如果说我们现在39的话呢，我们知道39它一共只用了九个号码，给、okay？ 它只用九个号码，那么最多它是到八而已哦。给、okay？ 到八了过后呢，我们是没有九的，OK，没有九了。那么如果我们看回去这个十进制的号码，九呢接下去。个位数这边变成零，所以八这一个呢，接下去没有九，也就是说八要变成零，前面就要进位一咯，所以变成十啊三十九，过后呢，个位数我们又重复了，OK，重复到八，当它接下去的时候没有九，所以它又变成零，那么前面的这个一呢就要加一，对，加一变成二十。给22、39咯，然后个位数又重复了，懂吗？这就是我们数这个239的方式。所以再接下去28、239过后呢，接下去，对，就是30了，因为8变成0，2加1变3咯，所以30、239。那我们现在看另外一个，我们看238我们知道有八个号码，给它用八个号码来组成，也就是0到7咯。给它到七，那么到七了过后呢，对我们这个七呢就会恢复成零，前面就要进位一咯。给、okay， 过后呢又再重复了，给、okay， 到17过后呢，对这个七呢又变成零，前面再加一，所以二就变成二了，一就变成二了，所以是20、38，然后又继续咯，懂吗？这就是我们数这个238号码的方式。如果235的话，给、okay， 我们快一点啊，我们去到235。235的话呢，我们有五个号码，也就是对到四而已咯。当到四了过后呢，我们就会变成零，前面就会加一了，然后就是十235，过我们就继续咯，就这样的数。只不过一到四的时候你就要注意了，因为它是235，所以呢这个四呢就会变成零，前面加一，我们继续咯，明白吗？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233的哈。OK，这个233呢，其实我们要看的时候也是一样的算法，只是你要注意我们用几个号码呢？对，我们只有三个号码，也就是零、一和二咯。给、okay， 到二的时候，我们不可以有三哦，我们这个就变成零，然后前面就进位一咯，所以变成10233。给、okay， 过后呢，这个个位数呢，我们继续下去一样的照数，只不过到二的时候你又要注意了，OK，因为。所以它会变成零，然后前面经过一，它变成二了，明白吗？OK，那么我们继续了，就21、22，然后它是233，在二的时候你也是要注意了。OK，接下来是什么号码呢？你猜得到吗？我们去看啊，二没有三嘛，它变成零，零前面经过一，它变成三，对吗？三233也是不成立的，它也要变成零。然后前面又再进位一，所以呢，
对，它其实是100阿萨桑。OK，过后呢，我们继续下去一样的数，只不过个位数先变了，就说101阿萨桑，然后102阿萨桑，那么接下来呢？对了，110阿萨桑，过后，对，111阿萨桑，过后，对，112阿萨桑，然后呢？对了，120阿萨桑，然后121阿萨桑，122阿萨桑。OK，接下来呢？啊，这个也是有点复杂。对了，因为这边变零，这个也变零，因为它进位一嘛，又在进位，所以它变成200阿萨桑。给过后呢，照样的数的，201阿萨桑，202，OK，以此类推，明白哦？当你数数的时候呢，你要注意它是什么阿萨，那么你数的时候你就比较容易了。然后我们看二的，这阿萨是二呢，会比较复杂。你看我们看三哦，它三个号码就换了，对吗？所以阿萨是二的话，换得更快。它2个号码完了过后，它就直接换了。我们看看啊，给零阿萨是二，一阿萨是二。OK，这边就要换了，因为我们不可能到二了。OK，所以我们就变成零，前面就要对进为一，所以一零阿萨是二，勾一一，一勾呢？对了，一零零，看到吗？一零零阿萨是二，勾呢？对，我们这个加一哦，就是101咯。OK，但是在这之前呢，我们先看看为什么这个变成100呢？给你看啊，11阿萨是2哦，我们再加一的话，给你看啊，它加一的话，它变成二嘛，对不对？但是阿萨是二，我们是不可以有二的哦，所以呢，我们就变成零，前面就经过一，这一加一又是二哦，阿萨是二是没有的哦，所以我们就变成零，前面经过一，所以呢，其实我们得到100阿萨是2，给这就这样子的想法咯，所以接下去就101阿萨是2。然后110阿萨是2，因为这个一变零，前面进为一，明白哈？所以接下来呢，对的，111阿萨是2，那么接下来呢，对，因为全部都是一哦，所以你进的时候，这个加一变二，意思说换回零，前面进为一，也变二，也是要换回零，前面又再进为一，也变二，所以要换回零。所以前面再进位一，所以变成1000阿萨是2，明白啊？所以接下来我们继续咯，继续数了。给1001，对，1010，然后1011，过后呢？对，你看这个又变成零了，对吗？所以前面进位一，所以是1100阿萨是2，然后1101，明白哈？以此类推，只是换的时候那个号码你要看阿萨，你要注意啦，给啊。然后现在我们来看问题了，A，234阿萨是5，给我们接下去的号码，四就变成五了，对吗？这是阿萨是五，所以我们要怎么做？对，这个变成零，前面要进位一，所以呢就得到240阿萨是5。接下去呢，对了，21，然后22，你不要忘记写阿萨哦，阿萨是一定要写啊，然后它的号码呢是在它的脚下面的，OK。那么阿萨是二的呢？B 的，对了，因为这个是一，所以我们是110阿萨是2，这个是111阿萨是2，然后接下来呢？对，因为它比较有拿一嘛，这边会比较复杂了哈，有一嘛，它变成二的时候换成零了，所以就进位，所以变成1000阿萨是2。OK，这个30阿萨是7呢？对了，我们有31、32，然后33，OK。我们看第二题，yang tengah nilai digit dua dalam nombor 3240 asas 4，我们要说出这个二号的这个价值，nilai digit dua，所以你要记得 nilai digit 就是号码的数值，那么这个二的数值是多少呢？它不是，它要做的话要找数值的话，我们要知道它的那个位置是多少价值，对吗？那么这位置多少价值呢？我们就要记得是四挂是零，四挂是一，这个就是四挂是二，OK。那么我们这个二号在四挂是二这边，我们就用二乘四挂是二，我们去找到它的数值，也就是你来 digit，所以你按计算机你就找到了，也就是32。
OK，现在我们来看第三题 A 的。OK，Tukar这个 asas 2的号码 kepada asas 8，我们把这个号码换去8的 asas 8的号码。当你换的时候，我们知道之前我们已经换去10了先，然后还换去我另外一个 asas 的号码。但是我们也知道2和8的号码呢，其实不一定要经过这一个方式，我们可以直接换。怎么样直接换？你还记得吗？对，我们要把它分组，对吗？分成三个一组，OK。比如说这个号码，我们分成三个一组，过后呢，我们就要标记什么呢？上面放什么呢？对，我们用这个 asas 2的 nilai tempat，就是421，421，OK。搞这四二一呢，加起来是7嘛，所以它是 asas 8的一个号码，OK。所以呢，我们就看看怎么看呢？对，我们看这四二一哪一个是有一号的？OK，比如说在这里，我们有三个都是一号，那么我们就把这三个号码加起来咯，所以我们知道7，而中间这一组的号码呢，只有这一个有号码，所以我们的答案就是一。那么这一组呢，我们有4和2，所以这一组的号码呢，我们就对6，我们所以我们的号码，asas 8的号码就是716 asas 8。OK，我们就得到这个答案咯。B. Tukar 这个 asas 8的号码 kepada asas 2，把这号码换去 asas 2的号码。OK，一样的跟刚才一样，只不过调转来。刚才那个 asas 2的号码分三组，才换到一个 asas 8的号码。所以在这里呢，我们调转的话就说一个 asas 8的号码就得到怎么样？对，我们就得到三个 asas 2的号码。所以在这里我们也要标上。nilai tempat asas 2的 nilai tempat，OK，标上去你看三号，三号代表什么号码加什么，对，二一，所以我们就是一咯。这个呢六，6, 什么号码加起来得到六？四和二，所以我们就两个号码，我们就是10。七呢，三个号码，OK，所以我们就三个一咯。所以这个号码呢，其实就是它的答案了。第四题，Tukar nombor 这个 asas 9的号码 kepada asas nombor yang berikut。OK，我们看了，我们换去什么 asas？A 的我们换去 asas 2。刚才2换去8容易对吗？8换去2也容易。那么当我们这个9要换去某一些的时候，我们就要经过那个复杂的程序了，也就是要换去10的，够才换去我们要的。OK，所以我们先换去10的，怎么换去10的呢？所以根据它的 nilai tempat，给我先简写是零个一二，然后呢，我们就用二乘九挂十二，再加八乘九挂十一，再加九乘，所以七乘九挂十零，那么你按计算机，你会得到241 asas 10。然后这个你要换去 asas 2的话，我们要怎么做？我们要除二哦，给241除二。除二的时候，这边我们写答案，OK，我们得到120，OK，然后有余数，余数就是一咯。然后接下来我们一样除二，除到完了，OK，我们得到60，余数零，OK，还没有零，我们再除，然后这边写余数，OK，我们再除得到15，15这边余数是零，我们再除，我们得到7，余数是一。OK，七再除二，我们得到三，余数是一。OK，那么我们再除二，还没到零，我们继续除，余数是对一。那我们再除，我们得到一。答案是什么呢？我们换句话说的话，答案是什么？对，我们从下面读起哦，不要忘记从下面读起。所以呢，就是4个1，然后000再一。OK，那个 asas 2的，OK，别忘记放 asas 2。B asas 5，换去 asas 5的话，我们都是要换去10先，所以这个步骤你可以省略，OK，因为你 A 的做了，所以这个可以省略。那么换去 asas 5的话，我们要除，对，除5，OK，我们是241除5，余数一，我们再除5，除到零为止。OK，余数就写旁边，
OK，这是你要记得是出的时候你要注意，不要写错了，那样计算也是要小心咯。OK，我们知道一，所以答案也是一样，我们从下面读起了，所以1431 assas 五了。第四题，OK，我们换去 C 的，我们换去 assas 七，换去 assas 七的话就是除，对，除七，OK，我们得到这个答案，余数是三，我们再除七。给余数是六，那么再除七，我们是零咯，这个除不到就零咯，然后余数是四咯，所以我们的答案呢就是对了，463 assas 七，assas 八，OK，我们要怎么做？对，就是除八，那么得到答案，我们再余一，再除，我们就余六。它没有零，我们再除，除到零为止，我们余三，所以答案就是对了，361 assas 八。第五题，移动你来 yang berikut，OK，我们要算算以下的那个价值，如果算的话，我们就要看到这边是加，对吗？assas 二，所以算的时候加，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号码加什么号码就加起来而已，只不过你要注意的是 assas。OK，希望你还记得啊。OK，一加零，一咯，一加一，二，对吗？但是我们的 assas 是二，assas 是二的话，意思我们不可以有二哦，我们就变成零，对，零，那么前面就要进为一咯。在这里我们加起来是三，因为也是 assas 二的关系，所以我们用三减二，等于三减二我们得到一，所以前面进一咯。一加一，二，我们二减二。零，点前面就进为一，所以就得到这个答案了。OK 啊、哦，所以这个两个算加起来过后呢，答案是这个了。B 也是一样，我们加起来，加的时候我们要注意啊，三没有超过就没有问题。零加二，二，四加零，十，一加三，四，OK，没有超过，没有到七也不要紧，所以直接加，所以我们答案是442啊，37。C 279减218。OK，我们减的时候，OK，你要注意了，在这里五减八，我们减不到。你借位的时候你要注意，OK，我们这借位，我们这个得到六嘛。当借位过去的时候，我们得到多少呢？因为我们的 assas 是九哦，OK，我们 assas 是九，所以其实你要用九加回15，OK，就所以九加五，因为这边有五嘛，我们借位的时候是得到九啊，所以九加我们得到14，所以14减8。我们就知道六了，OK，然后六减一，对，我们就是五了，二减二就是零了，所以我们答案就是56 assas 9，对啊。第六题，tentukan sama ada pernyataan berikut benar atau palsu。那么我们要看看以下的这一个说法，这个 pernyataan 到底是正确的还是错误的呢？你看他说一三四啊，三四是大过，这个符号是大过，大过23啊，三十八。号码我们看这是大过，但是因为它不同的 assas 我们很难说，因为我们知道不同的 assas 其实不是我们现在用的号码，assas 不如。如果他们同样 assas，我们还可以做出比较，不同 assas 的话我们就很难比较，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它换成同样的 assas，给换去什么 assas 呢？最简单，我们就换去十了，OK，一次过就好了。再不然你就要把这个换去八，或者这个换去四，OK。但是我比较喜欢全部换去十了。给、OK, 换去十的话，我就知道你来等半，然后我们就拿来乘咯，一乘四过是二，二乘四过是一，然后三乘四过是零，就得到27咯。给、OK, 这是阿萨十的，2438呢？我换去啊，三十的话就是二乘八挂是一，再加三乘八挂是零，我得到19。OK，我们现在比较这个两个号码，这个是也是啊，三十的，哪一个比较大？对，这个比较大，也就是这个大过这个，对吗？所以我们的符号是这样。那么比较回去一样，对吗？那么一样的话，那么这个就是对的咯。所以我们的 pernyataan benar。B。OK，我们现在看这个，这个说小过，我们就找出它的 nilai nombor，在30的 nilai nombor，你就算到65哦，OK，
那么三四一呢？给、okay, 我们试看三，然后五挂十二，因为这是阿萨斯五，然后五挂十一，对，给、okay, 然后接下来我们算到96阿萨斯，那么我们的是怎么样呢？这个比较大，对吗？所以呢就是大过，OK，这个小过应该说，我们先看齐嘛，65小过96，OK，如果看96啊，96大过65了，OK 啊，所以我们比较回去，OK 一样的。所以呢，这个就是 Bernya dan Bernard C，OK，、okay, 同样的方式，我们先找出它的 nilai nombor，OK、okay, 啊，所以你要记得 nilai nombor 怎样算啊？OK，这个212，asas 10，334的话，我们就一样的方式数，只不过它是 asas 8，可以找到220，asas 10，给、okay, 在这里我们比较看。哪一个比较大呢？对，这一个对吗？所以呢，我们这是大过哦。这时候我们这边读起来，OK，一定要记得永远从你的左边读起。212小过220，也就是说456小过334。我们看这个符号是不正确的，OK，不正确，我们就说不能要答案报数。OK 啊。第七题。hitung nilai 10 asas 2 加278 asas 9加134 asas 4 dalam asas 10。OK，他要我们数这个，计算这一个，然后我们的答案呢是要在 asas 10的。我们要怎么算呢？对了，我们把它全部换成 asas 10的，OK？先换成 asas 10的，然后这个你来等半，OK，一，然后这个是2×2，2×1，2×0。你就按计算机得到六，给 asas 10的，那么278 asas 9呢？一样的方式，只不过你乘的时候你要注意哦。OK，所以我们得到这一个。第三个号码，OK，一样的做法，只是你要注意 asas，OK，注意 asas，就是我们乘什么 asas，你会得到这一个。然后你这个呢？意思其实就是六加二三三加三十，OK，意思说这个，所以加起来就好了。所以这269/30就是我们的答案。OK，做这个的时候，其实最主要你不要乱了，OK，你要慢慢做，因为有时候怕我们填错号码，那么你的答案就错了，那就很可惜了。第八题，hitung nilai 这一个，OK，231 asas 4减110 asas 2 dalam asas 10。OK，那么我们要减，就是 asas 10的，跟刚才的很像，对吗？只不过这是减，两个都有 asas 10，所以呢，我们就要换成 asas 10的咯。OK，换去 asas 10的。OK，我们算到这个答案，然后，OK，这样子我们算到六。那么我们减的话，一说45减六咯，等于就是用这一个，这个号码是45嘛。这个是六嘛，所以45减六，我们得到39/30。第九题，debris 113/3 加 y/7 等于118/9，移动你来 y。OK，这一个是一个 persamaan，我们要找 y。这边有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的 asas 不一样，如果我们平时的号码 asas 一样，我们知道这一个。换过去就变减，直接减就找到了，对吗？那么现在问题就是说它的 asas 不同，我们要怎么样做呢？对了，我们可以换成一样的 asas 先，OK，先解决，换成一样的 asas 先解决，够了我们才换去我们要的 asas，OK。那么你可能会问，y 没有号码怎么换？对呀，这 y 就是我们要找的号码，所以我的换呢，意思说这一个和这个换而已咯。对啊，所以我们其实应该要这样做，对吗？我们把这个换成 asas 10的，OK，所以换去 asas 10的话，一样的方式，OK，只是你不要忘记它是 asas 9，号码是118，所以118，所以我们找到这答案。然后1122呢，OK，我们一样的换法，我们得到44 asas 10，所以你减的时候呢，就是98减44。给你得到54，给它30的，
阿萨斯哦，记得哦，这是阿萨斯哦，不是七哦。我们的 y 是阿萨斯七的，那么我们要怎么做呢？对了，我们除七，OK，除七，我们得到五，再除七得到一，余数零哦。再除，因为要除到零，余数就一了，所以我们答案就是105阿萨斯七。那么 y 是什么？y 就是105了，OK 啊、哦。我们来看第十题。Isi tempat kosong dengan nombor urutan menaik mengikut asas yang diberikan. 他们填以下的表格，以下的空格，用这个根据次序来填。urutan menaik 根据它的 asas。哎，你看到、哦、它 asas 有八，有二，有八，有二，有八，对吗？我们填这个根据次序的时候呢，不像第一题。第一题我们填的话，因为它是一样的 asas，所以我们可以数数。但是里它不一样的 asas，你很难数。当然，你可以说这边有63，这边67，我们就可以数63、64、65、66、67，哦，一样哦，你就可以填下去了。当然，你也可以这样做。但是如果说它没有跟住那个次序的话呢，它有跳过呢，当然你也可以数，对吗？但是如果更方便的话，你就把这一个给。换去 asas 八，你就可以看到了。OK，其实我们把它换成同样的 asas，我们就看到了。给、okay, 我们这样换，我们找这里两个，所以这个是六，这个我们只一个，所以这是四，所以这是64。OK，所以没有错了，就说63、64了，这个就是65了。OK 啊、哦，那么这就是66。那么66 asas 八怎样换去二的呢？对，我们就把它换，也是分成两组了。给、okay, 我们六是十加二，所以我们是110，所以是110哦。所以我们的这个空位呢，其实是110110阿萨斯二，给、okay, 明白哈、哦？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阿萨斯二的号码。我们看 B 的，B 的话，我们看十九八七五哦，这一次不像 A 的，A 的我们可能还可以这样子数出来。当 B 的时候，我们无法这样数了，因为我们看到它全部不同 asas，你根本无法预测下一个是什么。所以方便的话，我们就一定要换成同样的 asas。给我现在先把148换成 asas 十的，OK，给、okay, 换了这个，然后我们算出来是125了。所以这是124，这是125，那么这个就是126了，OK。但是我们要 asas 八，对，我们就除八了。先除八，对，余数六，再除八，余数七，再除八，你变成零哦，变成零，那么这个就是余数一了，所以我们这就是38的话就什么号码？对了，我们是下面读到上去就是176，38，明白啊？然后接下来这一个呢，我们知道这是125、126、127，那么这个就是128了，给128。一二八要换成五的话，对，我们就要除，OK，除五，OK，你继续除，除到零为止，你得到一，所以呢就是1003啊三十五，OK，所以这是我们的号码了，明白？所以当你排列这些的时候，最主要你要记得，不同的 SAS 我们是很难比较的，很难去分出。谁大谁小？你唯有换成同样的 asas，你才可以比较得出。如果你要填回去呢，那么你就换回他要的那个 asas 就好了。所以题，jumlah pelawat yang mengunjungi zoo negara pada bulan Januari adalah sebanyak 2022 asas 五。他说在一月的时候，这 zoo negara 呢，它就有那么多的这个游客。Berapakah berata bilangan pelawat yang mengunjungi zoo negara pada bulan Januari jika zoo negara dibuka setiap hari? 他说，到底平均来说有多少个人去参观这个 zoo negara 呢？如果他每一天都开的话，意思说他要算出平均每一天有多少个人。Berikan jawapan dalam asas lima，那么要算到他的答案呢，是要在 asas 五的。那么你要怎么做呢？你要找平均嘛，平均要怎么做？
对，你平均呢，其实你最主要就是拿来除嘛，对吗？拿来除什么？除什么呢？我们用这个除吗？对，我们是很难除，不，很难除了，不是说不可以除了，是我们很难除，很复杂。那我们就把它换成实的，够再除了。OK，换成实的。OK，为什么我写这三个而已呢？为什么呢？对，因为零哦，你看到我写这三个只有四的有，二的有，还有零的有，看到吗？我没有写零，是因为这个零的乘的过也是得到零，所以我不需要写这样长，只要写有的，我们乘的加起来也是一样是20的。给、okay、啊，那么得到这个过后呢，我们就拿来除了 brother 吗？我们除31天哦，为什么31而不是30？对了，OK，January 是31天，所以我们除31，我们得到42，也就是说平均一天呢有42人，这42人是 Asas 的，我们要换去 Asas 5，对，我们要除5，OK，除5你就会得到答案了，可以吗？所以我们的答案就是，对，132 Asas 5。给哦。12题，Azizan membeli sebuah beg yang mengandungi 100 biji bola kecil untuk anaknya. So Azizan 呢就买了一个100粒小球啊给他的孩子。Satu perlima daripada bola tersebut berwarna hijau. 这边的小球100粒小球呢，1/5呢是青色的。Satu perempat berwarna kuning。1/4呢是黄色的，satu per sepuluh berwarna merah jambu，那么1/10呢就是粉红色，dan yang baginya berwarna biru，他就说剩下的就蓝色的。Berapakah bilangan bola berwarna biru dalam asas lapan？他就问你到底这个篮球呢有多少粒呢？但是你答案呢是要在 asas lapan 的。所以你要注意这一点哦。我们总共有100粒，我们要怎么样找这个篮球有多少粒呢？我们看到给我的资料，青色1/5，黄色1/4，粉红色1/10。我们没有知，我们不知道它有多少粒。我们要怎么样算蓝色的球有多少粒呢？这个篮球，对，我们只有把这个。分数找到它的号码，对吧？就说到底有多少粒？怎么找呢？你小学已经学过了，OK？那么你学过的就是来乘罢了，对吗？所以我们就来乘咯，乘多少？对了，青色有1/5嘛，我们乘100咯，所以青色有20粒。黄色呢？对，1/4乘100，我们有25粒。然后粉红色。对，我们有1/10，然后我们乘100，OK，剩下蓝色了，我们要讲找蓝色。对了，我们来减哦，多少呢？对，100减掉，我们找到这些，然后你要打蓝色的号码呢，数量呢是45，OK，我们就到这里吗？45吗？那好，我们要找阿萨斯拉班，所以我们要换去阿萨斯拉班的，OK，换去阿萨斯拉班的，怎么换呢？对，除八，OK，除八，OK，除到零为止。所以我们的答案换句话说，拉班的话呢，就是55阿萨斯拉班。OK，你发现吗？这个它的问题其实都很简单哦，它加减也好，或者是这个问题的这个形式也好，它都很简单。只要你有一个，你可以理解它在讲什么，然后你懂得怎么样找，跟你小学学过的这一些应用题加减的一样的。只不过不同的是说它是有 assets，所以你要注意这一点而已哦。OK 啊，那我们来看第13题。Decentral membeli sehelai kemeja batik dengan potongan diskaun 25%。他就说 Decentral 呢就买了一件衣服，OK 折扣25%哦。Harga asal kemeja tersebut ialah 220 asal 4。然后这一件衣服的原价呢是220，但是这220呢是 asal 4的。Berapakah harga kemeja tersebut selepas potongan diskaun dalam asas tujuh？他就问你这个衣服折扣过后的价钱是多少？
但是它的价钱你要写在 assas 七的，所以看到吗？跟我们之前小学的时候学过的应用题一样，不一样的是说，因为你这一边呢，你是学的是 assas number assas，所以你要懂得把它转换成你要的 assas，明白哈？所以这种做法一样，当我们已经知道它是折扣25%，那么我们也知道它的原价是这一个。那我们要找到它的折扣后的价钱呢，有几种做法，对吗？有两种，最少两种了。OK，这么我们现在这边谈的是说，我们要找它折扣过后的 OK 巴仙是多少？如果它折扣25%，那么它折扣过后是其实它的价钱剩下多少巴仙呢？我们就用100减25，OK，因为它100%是原价嘛，所以它扣25%过后，它剩下75%哦。所以这是其中一个做法啦，OK，我们用这一个方法就好了。那我们要找它的价钱的话，我们首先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换成 ASAS 的，因为我们以前学的就是用 ASAS 的嘛，这个算的话比较难。OK，所以你要最主要你要把Form 4用的知识就是把这个换成 ASAS 的。OK，那么你换这个零不要写不要紧，因为这是零嘛，那么你就得到四十了。意思说，这个价钱呢，这衣服的价钱呢，原价呢是四十，给啊。那么你要找75%，意思说折扣过后的价钱，我们就用75乘40，给我们得到30块。意思说这个东西呢，折扣过后呢剩30块了哈，给啊。那么30块，我们这是答案吗？对了，不是哦，因为我们要换去ASAS 7的，我们要怎么做？对，除7。OK，你除七余数就写这边咯，答案这边零嘛，这余四，我们答案就是42阿萨7，OK，就这样子而已。所以只要你明白讲什么，就叫你用知识呀，运用丰富的知识把它换阿萨就没问题了。OK，那我们到这里，谢谢你们。